根据统计，肾衰竭患者怀孕的几率是不到3%，而在林口长庚医院，则有一名39岁的患肾病患高小姐，经过多次试管婴儿的努力，在今年2月成功产下了双胞胎女娃。在医疗团队的陪同下，和先生抱着5个月大的双胞胎女娃，让39岁的高小姐很感动。18岁时，因为双侧肾衰竭、内分泌失调，洗肾一洗就是好多年。10年前历经换肾手术，5年前结婚后一直无法成功受孕，经过3次试管婴儿的努力后，终于成功受孕，产下双胞胎女儿。心里在想，就只有感动两个字，真的是非常感动，然后觉得一切都是值得的。会让我没有放弃的话，是因为家人的支持跟关心。像高小姐一样接受肾脏移植的患者多数难受孕，即使怀孕前期仍有1/3会流产，而且胎儿早产几率高。高小姐在怀孕23周时破水住院安胎，躺了6周，药物还是无法控制频繁的子宫收缩，29周剖腹生产，两个宝宝出生时才855克跟945克。在换肾后，她怀孕过程中对肾脏的负担，刚刚提到大概增加75%以上，所以对她来讲，当然这些风险就是高危险妊娠，包括妊娠高血压、妊娠糖尿病、贫血、感染的风险就会提高。世界换肾后怀孕的双胞胎大概18例左右，所以并不常见。然后一路从洗肾换肾，然后到结婚生子的这个过程中，真的家人的支持还有自己的心态调整非常的重要。看着怀里可爱健康的宝宝，高小姐露出满足的笑容。最困难的阶段都挺过去了，也勉励其他希望怀孕生子的肾脏病友不要放弃。记者林信吴家宝台北报道。